那我们今天从3:30开始就举办这个海上的活动，我们有沙雕我们有风帆以及骑马打仗以及我们砍钩的活动我3:30就来砍钩，副县长也来哦所以今天这次砍钩我们渔业古时候这个砍钩的渔业能够传承到现在，我想全国这个很少的齁竹北还有2班的砍钩班，我们会维持传统的这个捕鱼的这个传统这个活动我们兴业沙滩是我们北台湾最漂亮最原始的没有这个人工的这个海滩最漂亮，现在大家看一下齁看我们的海边看夕阳，还可以看到很多的船只齁看得到，这是现场的非常美丽北台湾的处女地跟大家报告非常漂亮今天我们的音乐大赏，很多的很有名的这个歌手会来给我们表演在这里请大家慢慢来欣赏我想我们最主要推动兴业沙滩海洋音乐季的活动，是要让暑假期间所有的年轻朋友能够来海边玩，都往户外来这个活动，同时推广我们竹北的农特产、渔业特产。我们这边有这个60公顷的乌鱼养殖区是全国最有名的乌鱼子出产地都在每年的比赛都是全国排行3名以内的这个乌鱼产地相信我们这边竹北会发展观光渔业农特产推动我们带动西区的繁荣发展今天我们县长是到这个出国出国，所以由我们张副县长来代理，那相信县长也是非常支持我们兴业沙滩以及西区的农特产渔业特产，非常支持相信所有的好朋友一年来到我们竹北兴业沙滩的人潮越来越多，那明年度我就将这个第二任的任期就快任满了明年度我们会举办一个比较特别的先跟大家报告在这里感谢大家同时祝大家今天的音乐大赏愉快祝大家健康快乐家庭幸福美满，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我们的市长。那么是邀请市长来帮我们邀请贵宾上台为我们致辞好吗？好，我们首先请我们副县长代表我们邱县长欢迎。是的，欢迎我们的副县长为我们致辞。杨市长、钱康立，还有代表会林主席、副主席徐欣怡立法委员办公室主任，还有我们很多的代表，各位里长、各位代表、各位乡亲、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大家晚安。晚安。哎呀，我们这个竹北市所办的兴业沙滩的音乐，这个晚上音乐会呢，非常非常的不容易。在夕阳西下的时候，我们可以有那么好的音乐，看到海边还有那么多人舍不得进来听音乐，他们连着在海边呢还可以听音乐，还有在那个小丘上面也很多人很自在的坐在那边，在那边听我们音乐我们非常的敬佩我们这个杨市长，在5年前就已经希望把这样好的这个活动呢举办在我们兴业沙滩。新竹县我们今年的一个施政重点就是要建立一个健康的城市，健康城市就是城市要健康，那今天我们办的这个活动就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因为走出户外参加这么多的活动，晚上静下来听音乐，我相信今天在座的每一个人在今天呢一定都非常的快乐非常的满足。那今天呢因为县长呢到这个澳门去参加一个客家文化节，所以呢昨天下午去今天晚上回来，没有办法赶上今天晚上的兴业沙滩的活动，早上特别打电话说晚上务必务必一定要来参加我们今天的这个音乐的这个欣赏会，所以在这边呢代表邱靖淳县长要谢谢我们今天在座所有的好朋友
对于新竹县竹北市所有的活动，大家都能够尽心的来享受。今年我们新竹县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年，因为我们今年举办了两项一个国际全国性的活动，一个呢就是我们在2月24号的时候举办第24届的台湾灯会，获得的口碑既叫好又叫座。我们在7月份呢也举办了科学教育月，我相信今天在座很多人都有带你的小朋友去参观我们的科学教育展，希望我这个科学教育展能够让我们的科学教育扎根，让我们新竹县成为一个由科技一个培养的一个基地，让我们台湾的经济，让台湾的科技更往前迈向一步。那下个月呢，8月份又是我们新竹县的大事，就义民祭的活动，10月份还有一个国际花鼓节。所以在新竹县竹北，特别是这些所有的活动都是在我们竹北市来这个举行，我们非常谢谢竹北市市公所代表会所有给我们的这个支援跟配合，再一次的代表邱仲成县长谢谢竹北市公所提供了这么好有意义的活动，也祝今天晚上所有的活动大家能够尽心的放松心情来享受，祝福大家，谢谢，谢谢，谢谢副县长。是的，那么有请我们市长再来为我们邀请我们的贵宾上台致辞。感谢副县长啊，现在请我们林主席，掌声欢迎主席，欢迎林主席。有请主席为我们致辞。我哈来邀请我们代表会的这个一位的代表哈一起的，好，热烈掌声，要请他们上台吗？那我们请代表哈来，热烈掌声好不好？我们代表辛苦的同仁，我们邀请我们所有的代表，我们竹北市民代表们今天呢也一起，我们节省时间了哈，时间快一点了哈。好了，我们杨市长咸康立，我们三副县长，我们代表立法委员徐信英的赖秘书，我们王处长哈，以及我们张祖密哈，各里的里长，社区发展协会的理事长，所有来自全国的乡亲长辈，大家晚安，大家好，好，我是竹北市民代表会主席林启贤。那么今天很高兴呢，跟着我们代表会林副主席，以及我们杨蔚兰的这个秘书哈，李秘书，陈凯龙代表以及黄华松代表。这个郑庆元郑代表以及我们钟国章钟代表、蔡志环蔡代表呢，共同的来迎接我们一年一度新约沙滩海洋音乐季的这个盛会。那么呢，刚刚启贤呢，非常的这个赶但是这个一进来看到这个可以讲人山人海特别请我们的这个所长。